大兴已经很久没有做视频点赞多少就走多少公里的步行了。没有，其实步行的话呢，我是想做的，但是呢，我们这边呢确实地方太小了，你知道吧？你可能走了大概4、5万步的时候呢，基本上一直会绕着城区这样转。所以呢，之前呢我才会出那一期点赞达到多少，然后咱们就开车旅行去到长沙。但是那一条长沙的视频，之前有粉丝朋友跟我说啊，点赞已经达到7万了。下一期开车旅行系列就是咱们的上海篇，所以说想看的朋友们记得持续关注这个频道。各位亲爱的观众大家好，我是大兴。我好像拍的素材呢，基本上呢都不是特别贵的，除了房车旅行呢，可能最贵的就是那一个1000块钱的刮刮乐。说实话，贵的东西呢，咱们这个频道真的是没有怎么去整过。所以呢，今天这条视频，朋友们把难以置信给我打在公屏。今天呢，我们就要来搞一期稍微贵那么一丢丢的素材。鱼子酱呢，我相信啊，在绝大多数人的现实生活当中呢，很多人都没有吃过，包括就像你们鑫哥一样，活了20多年了，都从来没有吃过鱼子酱，除了日本料理那个寿司上面的鱼子以外啊，我说的是那种黑色的鲟鱼子酱。所以今天这条视频呢，我斥巨资买了一个鱼子酱。这个鱼子酱呢是4合1的礼盒装，然后呢分别是4种不同的鲟鱼鱼子酱，有西伯利亚的，有海博瑞的，俄罗斯的，湿式的。当然了，价格不算贵啊，22000块钱1斤。当然，朋友们啊，你们先静一静啊，不用被我吓到。这个礼盒装的话呢，可能会稍微便宜一点。总共呢，这40个呢花了453块钱。咱们呢就先不说废话，先开箱看一下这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啊。来，咱们小心翼翼的打开。其实可以看到，总共呢这是有4盒的，上面呢配的有2个东西啊，一个是开罐的钥匙，另外一个呢是贝壳做的勺子。鱼子酱的话呢，最好是配着贝壳或者陶瓷类的勺子，它才会保持新鲜，并且不影响口感。所以尽量吃的时候呢，最好不要配不锈钢的勺子。那正好我们买的这个还好，它配了一个贝壳的勺子，这个是贝壳做的，看，其实上面还有纹理的。OK， 咱们先打开，然后呢里面只有4罐，就这么小一罐的鱼子酱，你们看这么薄。小小的一个，朋友们，其实不瞒各位说啊，今天我买的这个鱼子酱呢，确实不算是特别贵的。主要我买它的原因呢，是因为我从来都没有吃过。如果我一口气去买那种非常贵的话呢，我怕一次就被我搞砸了，浪费很多钱。当然呢，不是你们鑫哥不舍得花钱。如果各位还想看贵一点的鱼子酱的话，本条视频我们点到1万个赞，下期视频咱们就搞8万块钱1斤的那个欧洲鲟的鲟鱼子酱，10克2000块钱1罐。这一罐的话，咱们是100块钱嘛。本条视频咱们不要那么多赞啊，要不然的话，肯定很多人说啊，你就是不想买。这个要求应该是不算太过分，是吧？好，咱们就先来开第1罐啊。这一罐的话呢是西伯利亚鲟的鲟鱼子。开罐的话呢，直接用这个开罐器，然后顶着它这个地方往左边扭一下，3、2、1 ，OK， 就这样就打开了。来，你们近距离看一下，这个就是鱼子酱。说真的，我也是第一次见啊，一罐就这么一点点，来挑一点。你看底下一下就见底了。来，咱们就用最传统最简单的吃法，直接拿勺子舀一点，舀完之后呢，直接放在咱们手上的虎口位置啊。哇，这个好冰啊！放到虎口上面呢，就是用我们的体温来稍微的加热一下这个鱼子酱，大概10来秒之后呢就可以吃了。来，粉丝先吃。哇！没想到啊，这个鱼子酱竟然是这种味道。入口下去呢，会有稍微的一点点的咸味，但是呢，基本上用舌头呢顶到你口腔的上颚里面了之后，你会发现鱼子酱从口中爆发出来的那种感觉，还有那种味道，真的是超级奇妙，而且呢非常的鲜美。咱们呢来配一点苏打饼干。我去，这桌上掉了5颗啊！这5颗的话是不是要几块钱了？当然没有那么夸张啊，开玩笑的。鱼子酱配苏打饼干。放了鱼子酱的呢，吃起来呢是会带有一点点的咸味，但是呢没有干吃鱼子酱的味道那么大啊。这次我们多加一点啊，来这么多。这样勉勉强强啊，尝出一点味道来了。所以呢，看样子啊，要做出一道好吃的鱼子酱的菜品出来呢，肯定是要花些许的功夫的。今天呢，其实我准备了3种吃法，因为大家都知道啊，吃鱼子酱呢，很多人第一个能想到的，没错，就是鹅肝。所以呢，今天我们就自己煎一块鹅肝，再配上这个鱼子酱，想想都刺激。除了鹅肝以外呢，咱们还需要准备苹果1颗，方包1袋。首先啊，苹果洗干净，然后呢，咱们把它给切一下片。中间再对半分一下。好，切好苹果片呢，放到一边备用。然后呢，这个方包呢，我们要放到烤箱里面，让它烘一下。切好之后呢，给它推进去。
大概加热3分钟就差不多。好，烤完之后呢，就是这个样子啊。下一步，咱们把鹅肝给煎一下。这块肝咱们切成3块吧。咱们把鹅肝放下去煎，不用放油啊，因为这个鹅肝呢，它是自己会出油的。好，这个样子呢就差不多了，两面基本上金黄了。咱们呢现在呢再把苹果放下去，两面一面给它煎10秒钟。啊，真的吗？就一点就行了。摇晃的红酒杯，嘴角染着鲜血。盖起来，可以吧？是吧？它是这个味道吗？差不多。黄油吗？没给黄油，它鹅肝里面的油。你煎鹅肝给油了吗？我煎鹅肝给黄油了。它不用给油。有黄油为什么不给？那我有猪油可以吧？可以。来，我们走一个，这是红酒啊，400来块钱一瓶的，我也是之前买的，忘记了。哇，再加了这个，确实味道够劲。来，这样小块的吃就应该会好一些。苹果酱，敬苍天，敬大地，敬观众。这个外观看起来确实可以。不要。好，4盒呢，我们全部吃完了。这一顿饭其实就1000来块钱了，你知道吧？来，这个盒送给你了，100块钱一个，你小心拿着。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这不垃圾吗？你下回装了点其他东西，你不就可以说你买了鱼子酱吗？再见。需要直接按一下这个按钮啊！你看啊，3、2、1，哎，看到没？大新某音上现在大部分都有直播卖包包，什么0.8、1.1秒杀这些东西靠谱吗？我就这么跟你讲好吧，6合彩的中奖概率甚至都比他这个要高，估计能中到的可能全部都是他们直播间内部的人。所以呢，他们说的什么0.8元、1.2元，全部都是商家的那种套路，你知道吧？就是想以这种噱头呢，然后骗你点进去看他的直播。大新能不能做一期拼多多9.9元系列？做了一定给你3连，大新真帅！我去，我真的是我走到哪儿你们都能装监控是吧？各位朋友们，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大新。好吧，那今天呢就是某多多的黑科技系列产品，我这东西呢总共是花了100来块钱，均价19.9元。OK， 咱们话不多说啊，直接开第一款。好，第一款东西就这么一个小小的玩意儿啊，叫做创意投影钟，9块9包邮一个。其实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呢没有多大啊，上面呢只有3个键啊，一个是 P 键、M 键、S 键，然后呢操作说明上面写呢 P 键是开关，按一下呢就会亮灯啊，然后呢 M 和 S 键呢是显示月份和日期的，调整时间呢就是用这个 M 和 S 去调整。好，先容我调整到正确的时间。好，时间和日期呢全部为我设置好了，咱们关灯来看一下它的投影效果。来，3、2、1。现在的时间呢是11月28号12点09分，11月28号啊12点10。其实刚刚看了一下，这个光线呢还是比较强的，但是呢，如果稍稍的有一点点微弱的光呢，可能就要凑得非常近你才能看得清楚。并且呢，我其实觉得这个东西啊，如果能在前面加一个手电筒的话呢，这个是最好的，就是能照明的情况下还能看时间。目前这个东西呢，可能就仅局限于说在黑夜的时候，如果你不知道几点，拿着这个东西一按啊，可能就知道现在是几点钟。但是呢，我有手机，我还要它干嘛？可能相当于真的就是9块9就买了这么一个钥匙环。好，下一个。朋友们，第二款东西呢叫做暖手神器，这个呢是可以吹出暖风的啊，13块9毛钱一个。其实我觉得这个东西呢，可能就是针对于一些上班族人士量身打造的，就是坐在电脑面前嘛，然后打字或者打游戏的时候啊，觉得手非常非常冷，然后呢有这个暖手风机的话呢，吹出这个暖风，哇，心里都暖洋洋的。好，咱们来试一下，看看这个东西有没有用。通上电之后呢，可以看到这里有2档。真的，你别说啊，一通上电之后呢，这个吹出来的风立马就非常非常暖。说真的，坐在电脑面前放一个这个暖手器，这样打字啊、玩游戏啊什么的，真的手都不怎么会觉得凉。东西其实还是可以啊，10几块钱，正好啊，因为我们客厅里没空调，然后剪辑师呢平时剪视频的时候，可能导致这个手呢可能会有点凉，这个东西正好可以给他用。好，第3款。第3款东西呢叫做多功能 LED 手电筒手套，这个东西呢其实是为那个户外运动的人士专业打造的。戴的话呢其实很简单，就是大拇指还有食指这样戴着，然后呢再包到手上，就像这个样子。OK， 2只手戴完，正反面就是这个样子啊，只需要轻轻按动这个按钮。2只手就立马亮灯。好，咱们关灯来看一下，看看这个光线到底在晚上的时候呢强不强。
别看这个灯小啊，其实这个光线还是比较强的。这样照着我，其实是可以看得到我人的啊，我感觉有点瘆得慌。其实价格也不是很贵啊，一只手9块9，两只手呢花了10几块钱。其实我觉得作用最大的话呢，比较适合一些晚上夜跑的那些朋友们。不过这个东西呢，也可以相对来说呢照一下前面的那个路。第4款东西呢叫做魔术伸缩变色球，7块8毛钱一个，纯塑料榫卯制结构。其实这个东西呢是一个比较解压的黑科技神器，表面上看起来其实像是一个碎片比较多的一个球体，然后呢现在是呈绿色的是吧？咱们只需要往空中一抛。然后我们的球就变成了这个颜色。如果想变回来呢，再往上一抛，又变绿了。再抛变红了。利用的其实呢，就是在空中抛的时候呢，它这个东西呢会张开。其实啊，用来做一个解压的神器呢，我觉得还是比较不错的。平常有事没事的时候就抛一下。好，下一款。第5款东西呢，叫做韩国多功能造型直发梳，18块5一个啊。而且针对这个东西呢，还有一个宣传的视频啊，咱们先看一下啊。对很多小哥哥来说，每天打理头发是个麻烦事儿。国外这个 M Styler 的造型梳，通过电加热原理，直接让你输出造型，不用电吹风和发泥，定型效果非常自然牢固。其实估计我的头发的话，应该它是做不出来的，因为我这个属于是烫过了。如果说我这个头发呢要往上这样弄的话呢，可能就需要用到定型喷雾或者啫喱膏什么的东西。但他们宣传，如果用这个梳子的话，连定型水都不用打。来，咱们试一下。看看行不行？先通电，给它加热一下。为了评测这款东西啊，今天把头发往上梳一点。好，现在有温度了，来。哦，这个感觉就有一点像是那个烫发的东西啊。哎，你们看，这边修一下。我去，这也太丑了吧！这梳完之后都变成这个样子了。其实呢，好像一点作用都没有啊，梳了半天。你看，我直接拿手一弄，它就下来了。所以呢，就跟打假系列说的那句话一样，不管商家吹嘘的多厉害，咱们就当看戏一样啊，别买就成。好，本条视频最后一款，这款东西呢，也是之前有一个粉丝叫我评测啊，这个叫做《王者荣耀一键换装神器》。可以看到盒子上写的都是一键换装神器。其实呢，这个东西呢，就是贴在手机的后面，然后呢，打游戏的时候呢，假如说你想从名刀换到复活甲，只需要用到这个神器，按一下按钮，它直接就能切换，非常之快。价格呢也是里面最贵的一个，48块钱，就一个这么小的盒子。具体有没有作用啊？今天这条视频咱们扒一下它的皮。好，可以看到打开之后呢，这个就是换装神器的本体了啊。其实可以看到这个本体呢是这个样子的啊，底下呢是有一个粘胶的。OK， 具体有没有作用，咱们来一探究竟。首先先贴到手机的后面，然后连一下它的蓝牙，咱们再打开王者荣耀。现在呢，我这里呢是没有装备的，然后呢，我们先不买啊。可以看到现在有钱，然后呢，只需要直接按一下这个按钮啊，按完之后呢，立马就会买装备。你看啊，3、2、1，哎，看到没？再按一下。如果说我们现在这里所有的都有装备的话，再按一下按钮，看看会发生什么样的情况啊 ？OK， 我已经知道怎么弄了啊。比如说要买这个复活甲的话，我们要点预购，点完预购之后呢，然后再按一下这个按钮。现在最后一个装备叫做纯净苍穹，按一下。装备直接就变成了复活甲。如果说复活甲的效果没有，我们要换成名刀的话呢，直接点名刀，然后再预购，等到复活的时候呢，再按一下，它直接就换成了名刀。那相当于这个东西呢，确实是一个有作用的东西。按一下按钮的话呢，直接就可以帮助你直接切换装备。OK， 那咱们今天这6款某多多的黑科技就全部做完了。今天我觉得最实用的东西呢，可能真的就是这个王者荣耀的换装神器。这个东西呢，确实能够做到一些那种大主播1秒换装的那种神操作。不过大秦呢，最后还是要给大家说一句啊，适当游戏一脑，沉迷游戏伤身。好，朋友们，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如果各位喜欢这条视频的话，不要忘记帮大秦点赞、评论、收藏、转发，感谢各位的支持。我是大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现在呢，我在北纬35度24分25秒，东经93度33分31秒的地方。这地方呢叫做玉树藏族自治州，海拔呢已经高达4480米了。各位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大七。昨天中午吃完那顿饭的时候呢，晚上小鱼呢又做了一顿火锅。本来昨天的原定计划呢是1000多公里直接干到西藏那曲，但是后面我们发现啊，想法是好的，现实是残酷的。因为之前我们从果洛藏族自治州出发的时候呢，那一边全部都是高速，直到我们一进西藏线的时候呢，高速立马变成了国道。所以现在我们所在的位置呢是在玉树藏族自治州的109国道上面。目前呢离那曲自治州呢还有600多公里。如果说路好一些的话，昨天晚上呢我们吃完那顿火锅呢就可以直接干到那曲。但是呢这条路呢实在是太难走了，很多坑坑洼洼，所以呢我们晚上3点的时候呢在109国道上面休息了一晚上。现在时间呢已经到中午的12点多了，所以呢我们决定呢在这地方先吃个饭，然后呢今天一定要把任务给完成，直接去到那曲600多公里。同时呢这个地方除了叫109国道以外呢，它还有一个其他的
的名字叫做可可西里。当然呢，可可西里那个景色呢就不给大家拍了，因为有某种特殊的原因就不能给大家拍摄。OK， 朋友们，那现在呢咱们就直接开始煮午饭。好像车上面剩下的东西也不多，馕饼、面条、羊肉、鸡蛋。今天呢就做一个面条吧，然后再搞一点冰鲜羊肉吃一下。OK， 就这样。好，所有食材呢我全部拿出来了。首先我们先把这个羊肉给切一下，切一点点就行，因为主要是煮面吃。好，这么多差不多了，3个人吃也要不了多少。接着把它给切小片一点，因为高原地区不切小一点的话煮烂。好，全部切完之后呢，我们要把它给拿去洗一下。好，然后再切一点生姜。由于现在海拔呢有4000多米啊，所以呢，我们如果直接煮的话，是肯定煮不熟的。我们就要用到另外一样东西，就是高压锅。这个呢其实是电饭锅，但是呢可以跟高压锅一起用。羊肉装在里面啊，先给它煮熟一点，加水，往这里面倒一点点盐，一点点鸡精、味精、白胡椒粉。OK， 关上盖子，让它给煮个20分钟吧。我去，你们看我这嘴巴，这个地方太干燥了，嘴巴都肿了。你们看这个汤，高压锅炖出来的啊，应该是炖熟了。接下来这个水呢是已经烧开了的，但是呢我们海拔高的原因看不出来，直接把这个面条丢进去，然后盖上盖子让它煮，煮一会儿的话应该就可以。好，咱们再关盖啊，让它煮个大概5到10分钟。好，那边呢我们就让它先煮，然后我们自己煎一点鸡蛋。我去，这个蛋真的是超级难煎，只能从煎蛋变成炒蛋了。你这已经放了面吗？放了面。完了，来，这就是大兴的厨艺，有模有样的好吧，只是水少了一点。你可以当干拌面吃嘛。可以，待会我给点辣椒拌着吃。来，羊肉，羊肉是吧？来，真的当那个干拌面吃了，兄弟。打饭，3个人的份，你知道吧？剩下的剪辑师的，把它盖起来。还有鸡蛋，鸡蛋加呀。这是你煎的鸡蛋是吧？是啊，你只能煎成这样，如果你煎成那个圆的话，煎不成。我的最爱。挤点蚝油，啊，多了，麻油啊，滴一点麻油。来，赶紧来尝一下这个面，你看煮的好不好吃？朋友们，海拔4000多米啊，能做成这个样子已经算是非常不错了。因为这个海拔的话，水的沸点只有原来的1半，所以呢，我们就是用高压锅弄的，还可以啊，就是干了一点，但无所谓。真的饿了，吃什么都香。那肯定啊。给辣椒酱，贼美。有肉有蛋还有面。虽然说这个面煮的并不是那么好看，但是其实在这个地方能吃到这个面的话，已经非常不错了。你现在海拔是在4500左右。刚看了一下，好像是4480。我们现在只要做一点运动就会喘气。对，你是不知道我煮这个面我累得要死，你知道吧？平常在家里大概不到20分钟解决的东西，这个做了1个多小时。从12点开始做嘛，现在都已经快2点钟了，2点27了，做2个多小时。待会还要赶路。对，赶紧吃，赶紧吃。这里还有昨天我们进藏时候买的牛肉干，看全部都是风干的这种啊，哎，很有嚼劲。对啊。哇，你这外面还是好冷，是吗？你要想这么大的太阳，我穿棉袄加围巾我都穿得住。
好吧，朋友们，今天的午饭呢，从12点开始，2点钟吃完。计划呢是吃完午饭，我们就立马要开始上路了。如果你们喜欢这条视频的话，请一定要帮这条视频点赞、留言、收藏、评论，感谢各位。简直是打个牛肉丸，这个青筋都爆出来了。牛肉青筋，牛筋丸。大新，你是不是结婚了？没有。不过呢，最近呢也忙着咱们双方家长见面，所以呢也快了。大新可不可以去当外卖员一天，看一下送外卖一整天到底有多累？求读到，大新真帅。朋友们，不瞒各位说啊，送外卖呢，我其实去年就想做，但是呢，现在送外卖呢要去他线下培训，然后呢签一个正式的劳动合同，你才能送外卖，不像以前啊谁都能送。不过呢，我们可以打滴滴啊。去年呢滴滴咱们拍过一期，只打了10单，看看到底能赚多少钱。今年有没有想看大新挑战打一整天滴滴的？想看的朋友们，弹幕区扣1，不要害羞。大胆的打出你心里的那个想法。各位听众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大新。最近呢，有朋友啊想让我评测一下潮汕牛肉丸，想让我体验一下一口咬到嘴里面那个牛肉丸在嘴巴里面爆汁儿的感觉。但是啊，你们让我试吃，你好歹给我推荐一个店铺吧，我去哪里买我都不知道。因为主要呢，现在卖牛肉丸的太多了，而且价格层出不穷，从10几块钱一斤的到50多块钱一斤的牛肉丸都有，所以让我买的话呢，真的是很难抉择。于是我就决定啊，既然咱们是一个资深的美食区 UP 主。自封的啊，虽然说咱们没有买到牛肉丸，但是我们按照方法自己做一遍不就行了吗？这个是我去超市里面买的，1斤纯牛腿肉。当然大家都知道，市面上80%的牛肉丸呢可能都是手打的，所以呢，为了真实还原手打牛肉丸的场景，这2根是家用型的专门捶牛肉丸的铁棍，采用的是不锈钢食品级的。虽然说比市面上的那个铁棍会短一点，但是我觉得家用的话应该是够用了。首先咱们先把这块牛肉从斜边给它切一下。切完之后呢，接下来就是最繁琐、最耗时的一步，用到无情铁棍对着牛肉反复敲打，就像这个样子啊，直到把牛肉丸敲烂，敲成那种牛肉末就可以。我这个桌子好像不太行啊，这个敲起来，你看桌子会跟着我一起动。哎，没办法，咱们只能换一个场景。好，这个地方 ，OK， 这个桌子实心的，然后就一直这样反复敲打就可以。朋友们，我已经整整敲了10分钟了，我现在双手都是麻的。果然，每一个手打牛肉丸的师傅都不简单，浑身的腱子肉。来，你们看，这个是我敲了10分钟的样子啊。对比之前的那一整块肉的话呢，现在是已经有一点点糜烂的这种样子了。我要把它敲成肉泥的话，还是需要很长时间。来，你试一下。这个不行，这个砧板会跑，你知道吧？你看一下，拿点手来。好。你们知道这个为什么叫牛筋丸吗，朋友们？简直是打个牛肉丸，这个青筋都爆出来了。牛肉青筋，牛筋丸。好，现在已经打了22分钟了，好像是比之前细了一点点而已。再打个20分钟吧。打多久？20分钟。这盘牛肉都是我的。好，现在已经打了30多分钟了，加上我之前自己打了10来分钟，总共打了40多分钟。这里面还是有一点筋膜的，要把它挑出来。之前忘记挑了，这种就是筋膜，把它挑掉，这个不要。这么长一个。好，经过我和剪辑师的不懈努力啊，现在这个牛肉呢已经完全被捶打好了。下一步呢，咱们就是把这个牛肉呢给它调个味。首先准备一点点肥猪肉末，再来一丢丢鱼露，蒜蓉酥一丢丢，沙茶酱一丢丢，盐一丢丢，然后再用小苏打和木薯淀粉调成水淀粉。接着呢，再反复摔打啊，把调料全部揉匀。这个淀粉的话呢，分别分几次加入。好，现在捏成这种非常粘手的样子就差不多了啊。下一步呢，放入冰箱给它冷藏半个小时，就可以做牛肉丸了。过了半小时之后啊，现在呢这个牛肉呢变成了这个样子，因为加了淀粉的原因啊，这个肉呢导致摸起来的时候就感觉粘在一块了。好，那接下来呢咱们就可以开心愉快的涮牛丸吃了。今天呢我买这个牛肉呢是花了50多块钱1斤，所以呢为了我有一个对比呢，我就在某多多上面啊花了12块钱买的1斤的已经做好的牛肉丸，咱们就来对比一下看这2种不同价位的牛肉丸吃起来到底有没有什么区别。好，那接下来咱们直接蒸气儿。好，水差不多快开的时候呢，我们先放入这个自己打的牛肉丸，用手捏成这种丸子样。OK， 另外这边的水也开了，我们再放入拼多多12块钱的牛肉丸。好，我们再放一点芹菜，还有香菜，一起让它煮一下。
OK， 咱们的牛丸已经煮熟了，再往里倒一点蒜蓉酥，一点沙茶酱。来，你们看啊，这个是拼多多买的，然后这个是咱们自己做的牛肉丸。来，二者对比一下，这个大小，你们看，其实还有更大的。你看我自己做的这个大小的话，说实话，真的是捏的稍微大了那么一丢丢。来，我们先看看拼多多的，掰开。哇，它里面居然是纯的呀！你看 ，OK， 再看看咱们自己的，哦，感觉我这个更吸水啊。我这个是这样的。说实话，我自己这个真的一点味道都没有。哦，你别说，它虽然卖的便宜啊，但是它这个吃起来真的就这么的好吃。哎呦喂，就这，没有，你先尝一下。哇，都来一点嘛！你看这个是拼多多的，你看它多小一个。这是牛肉吗？感觉像猪肉的40头。我先尝一下我们自己搞的。好，不对，为什么你是拼多多的？好吃吗？我们尝一下拼多多的吧。还是我们自己的好吃是吧？这个没有什么劲道，我们自己做。我们自己做的是吧？其实你不得不说，这10几块钱的吃起来其实还挺香的，而且那配料里面也写的是牛肉、牛筋、猪肉，加上蒜酥啊，什么其他食用盐什么的，跟我们用的这个配料差不多。其实我今天拍的这条视频已经完全脱离我的主题了。本来我是想说用我自己的厨艺，然后做出一个真正的手打牛肉丸，再对比一下某多多上面的牛肉丸，10来块钱一斤，就想告诉各位粉丝朋友们说，某多多上面牛肉丸10来块钱一斤嘛，就是不太好。光买牛肉你就要。对啊，我就花了50多块钱。主题呢可能是这个，但是呢，由于我的厨艺呢还是不太精，所以呢这个牛肉丸被我给作废了。这点呢，希望大家能够轻一点喷。但不过呢，大信还是建议各位，如果要去买牛肉丸的话呢，建议去一些知名一些的店去买，因为牛肉本身的价格呢都要40多到50多块钱一斤，所以呢，它真正能做出牛肉丸来的话，那它这个牛肉它到底是怎么样来的？就这一点来说的话，真的是很假。我刚说很。好，朋友们，那本期的这条半翻车的视频呢，就到此结束。如果喜欢这条视频，不要忘记帮这条视频点赞3连，支持一波，感谢各位。我是大新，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净水器到了，灯也到了，你看这个龟儿子活得多好。哦，打钟。呦。各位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大新。各位小伙伴，今天周末好啊！今天这条视频呢，是我们随机转盘吃餐厅的第3弹。咱们简单回顾一下前2期，那2期呢都是我自己一个人随机点到的转盘，然后随机点到的餐品。所以呢，今天第3期呢，我决定让你们新嫂来随机，全程吃什么东西，包括什么金额，都让她一个人来挑。老样子，还是这个转盘。今天吃什么啊？由你们新嫂来决定。3、2、1，走着。我去，差一点就赚了1000块了！你的手机这么好的吗？好，200块钱该去吃什么？来，3、2、1，走着。火锅200块钱吃火锅。其实我们这边呢，火锅店稍微出名一点呢，也就是海底捞了。之前呢，我也跟小鱼去吃过一次嘛，就是好像是200多块钱，然后让他随机点餐品。其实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所以呢，今天啊，既然我们也随机到了这个，那咱们也就去海底捞搞一期啊，200块钱，看看我们能够随机到什么样的餐品，好吧？废话不多说。
经理的话呢，又送了我们一个这么精致的果盘，最美女神、最美男神啊，献给我和你们新嫂的，为这个海底捞点个赞啊！我们先尝一下这个牛肉汤，这个也是刚刚他特意调的，你看牛肉汤。哇，我这个牛肉汤就是不一样哈，喝起来呢是那种酸酸的味道，然后牛肉的那种颗粒感非常的饱满。哎，我以前怎么没有看到有袖套的？因为以前你没有遇到我。不愧是经理，太会撩了。这个虾滑呢，全程煮3分钟，口感是最好的啊。这个虾肉高达93%啊，鲜甜 Q 弹。像这个火呢，虾滑可能1分半左右它会浮起来。那接下来就是我们自由发挥的时间啊！刚刚那个经理帮我们下了一个虾滑，说真的啊，这个经理不愧是经理啊，真的是撩人的手段有一手，你知道吧？先吃一个这个是羊肉，20秒钟。第一块羊肉给你们新嫂尝一下，你把那个料调一下，这个蘸料呢也是经理调的。他调的这个料就感觉集合麻辣鲜香，这味道于一身。像我们自己调的，可能就是香菜加葱再加蒜的那种味道。我爱虾滑。就吃到它这个虾滑之后呢，我突然又想起来之前我跟小鱼还有剪辑师3个人的房车之旅，因为之前小鱼在109国道进藏那条路上吃了一个虾滑，然后那一天呢，就是虾滑煮了很久都没有怎么熟，里面呢都还是一点点的夹生那种感觉，就是那一天我们晚上都吃那个，所以这一次呢，再一次吃到这种全熟的虾滑，真的是又突然怀念起来那个时候。这羊肉好吃吗？全丢进去。在等待的时候呢，我们尝一下这个吧。这个呢，其实就是冰皮雪媚娘嘛，经理送的。我听不出来味道，我感冒了。你看，这就是芒果夹心的奶油雪媚娘。哇，不得不说，它这个酱料确实调的是蛮不错的，非常符合我的口味。刚才经理又送了我们4个这样的小吃啊，有葡萄干、山楂干、爆米花，还有妙脆角，哇，确实服务真周到。来，巴沙鱼片。这个巴沙鱼片呢，吃起来就是很软很软，有一点像是虾滑那种感觉，吃起来呢是鱼肉的味道。基本上呢，外面便当卖的那种烤鱼饭的话呢，很多都是用巴沙鱼做的。海底捞面。此处应该为这个拉面小哥给上一个3连。海底捞面，哇，这个是放在番茄锅里面煮的，吃起来呢真的就是那种酸酸的那种感觉。如果放在辣锅里面的话呢，可能就是非常非常辣。那个呢可能会比较适合一点吃辣的小伙伴。好，餐品的话呢，大概呢我们就已经吃的差不多了，然后剩下呢就是他们给我们打的一点小吃，还有一点水果，200块钱啊，真的就是现在感觉其实吃的还算是比较饱的。这一顿总体来说给我的感觉呢，只能说用4个字来形容啊，各位打再公平。最后呢，其实总结一下呢，我们今天吃的这个东西200块钱，2个人的话呢，如果合理分配的话呢，确实是能够吃得饱的。OK， 那咱们本期这个转盘吃餐厅第3期就到此结束。如果各位喜欢这条视频的话，请不要忘记帮这条视频点赞3连支持一波。下期随机吃餐厅，咱们邀请路人来转盘，想看的朋友们记得为我点赞。OK， 那咱们就下期节目再见，拜拜。这期任务达成，实付200。